海啸、地震和火山喷发在日本被认为是最严重的3种自然灾害，但实际上这3者在大多数情况下是互通的。地球上的海啸有80%到90%都是由地震引起的，而火山喷发有时候也会引起地震和海啸。如果地震发生在深海的话，会有极大的概率演变为海啸。我们如果向水面丢上一颗石子，水面的涟漪会源源不断的向四周扩散，这是因为在水里面没有物体阻拦，所以石子入水产生的震动并不会消散，地面震动的能量就会在海水中扩散，而且在扩散的过程中，这些震动的能量也基本不会消散，不管是多深的海，能量都可以最大程度的传播过去。如果是在广阔的海面上，海啸其实并不会造成什么危害，对于处在航行中的船只不会产生什么影响，因为这种程度的震动所造成的海面起伏，对于航行中的船只来说非常难以察觉。毕竟大海上的航行就是伴随着风浪的，所以在海啸发生时，待在外海反倒是最安全的。但是海啸的波动一旦进入大陆架，就会因为海水的深度变浅，导致海啸的能量无处宣泄，然后由原来大面积的海面波动聚集到一起，最后造成海浪的高度急剧上升，最高的海啸甚至能达到30米。这种程度的巨浪一旦登陆海岸，将会对沿海地区造成难以想象的打击。其实，在大多数不了解海啸的人眼中，海啸这种自然灾害和暴雨造成的危害没什么区别，但实际上，海啸所造成的危害远比暴雨大得多。首先，海啸本身大多数都是地震引起的，所以很多时候在海啸来临之前，人们都会先经历一次地震。还没等人从地震中缓过神来，10几米高的巨浪又接踵而至。在这种程度巨浪的冲击下，造成的生命和财产损失，甚至比地震造成的还要巨大。而且和地震一样，在海啸中，海浪冲击造成的危害还只是第一步，紧接着就是大量的海水会充斥着城市的每一个角落。如果不能找到合适的避难场所，那么人就只能泡在冰冷的海水中，等待着救援的到来。如果不能及时等到救会，身体的温度会一点点的被海水带走，而且在现代社会中，到处都是电力设备，这些设备很有可能会被海啸破坏，被损坏设备的电流随着海水覆盖周围的一片区域。这时，如果有人不小心进入这片区域，等待他的结果只有触电身亡。在海水中还存在大量的细菌，要是有人不小心在海啸中受伤，那么无处不在的海水有极大概率会让你的伤口感染。医疗技术发达的现代还好说，在医疗落后的古代，一旦出现感染，基本上就是死路一条。海浪在夺走人类生命的同时，还会夺走大量牲畜的生命。大量的尸体如果不能及时处理，非常容易滋生细菌，继而引发问题。这也是古人常说大灾之后必有大疫的原因。发生海啸时，海浪并不只是会产生一次，而是一轮又一轮的海浪连绵不绝地向陆地发起冲击，就像地震时的余震一样。对当今人类社会来说，海啸造成的经济损失才是最严重的，因为我们人类就算在海啸中受伤，对于现在的医疗水平来说也并不算什么难事儿。但是城市中的各种建筑和设施就不一样了，海啸时巨大的海浪会对我们所居住的房屋和其他设施造成巨大的破坏。2011年3月，在日本福岛发生里氏9级的大地震，继而引发海啸，造成了巨大的伤亡，超过200万户停电，对整个日本东北部的工业和基础设施都造成了巨大的破坏。后续还引发了核泄漏等一系列的事情。今年年初的时候，汤加发生了猛烈的火山爆发，这次爆发产生的能量相当于1000颗原子弹爆炸，产生的蘑菇云直径接近500公里，相当于从北京到大连的距离。就连距离2000公里外的新西兰都能听到火山喷发产生的巨大轰鸣。距离汤加比较近的一些国家立马就进行了海啸预警，还紧急疏散了沿海地区的居民。讲道理，汤加是个位于南半球的国家，但是这次的火山喷发却让位于南半球8000公里外的日本也跟着一起进行了紧急疏散。既然海啸的传播范围如此广泛，为什么我们国家却很少遭遇海啸呢？其实，在应对海啸这方面，我们国家有着天然的优势。海啸如果朝着中国的方向袭来，那么我国东边和南边的那些岛国，比如日本、菲律宾和印度尼西亚，都会是我们天然屏障。等海啸肆虐完这些地方，基本也就没有精力再来到我们这里了。